交洛杉矶，我是主持人子萱。首先我们先来关注一下富豪集团亿元珍宝币诈欺案主谋陈立认罪的新闻。据侨报记者李清卫报道，轰动南加州社区一时的富豪集团亿元珍宝币欺诈案有了新的进展。主谋陈立日前就联邦刑事指控认罪，他涉嫌向全球超过70,000名受害投资者许诺一项高额回报计划，该计划由他的跨国公司富豪集团发行了一种伪造的数字货币，谎称货币是由数十亿元琥珀和其他珍贵的宝石支撑，骗取投资者1.47亿元。现年62岁的陈立承认一项串谋实施电汇欺诈罪和一项逃税罪。该案的刑事信息和认罪协议18日在洛杉矶联邦法院提出，陈立定于3月10日就本案首次出庭。陈立在认罪后将有机会面临联邦最高10年的监禁刑期。根据陈立的认罪协议，他是美国富豪集团 USFIA 以及另外6家在 Arcadia 相同地址的公司的所有者和首席执行官。从2013年7月到2015年9月，陈立欺诈性宣传和兜售美国富豪集团的投资，最终从受害投资者上获得了约1.47亿元。陈立在认罪协议中承认，他将美国富豪集团推广为一家成功的多层次营销公司。该公司从其在美国、多米尼加共和国、阿根廷和墨西哥拥有矿山、开采琥珀和其他宝石。法庭文件称，投资者被迫购买每笔1000至3万元不等的美国富豪集团投资。这些琥珀和其他宝石以及美国富豪集团积分，可在该公司未来首次公开招股时将其转换为美国富豪集团的股票，但陈立承认从未打算让美国富豪集团发行股票。陈立还承认，美国富豪集团提供其他的奖金给招募其他人购买这些套餐的投资者，奖金包括有现金、旅行、豪华车、洛杉矶地区的房屋以及为投资移民者提供的 EB5 签证。从2014年9月开始，陈立和其他人改变促销方式，由积分变成了珍宝币。他们将这些珍宝币宣传为由公司宝石持有的合法数字货币。陈立谎称这些珍宝币已经在珠宝和金融行业中广泛流传。陈立承认，该公司除了向受害投资者出售一系列投资套餐之外，没有从其他业务运营中产生任何的可观收入。投资计划中提供的琥珀和其他宝石，包括在美国富豪公司 Arcadia 总部展示的宝石，是从国内外商业供应商处获得，被托高价格，实际价值远低于投资者为美国富豪公司支付的价格。陈立承认，珍宝币在任何行业中都没有流通，没有被任何商人接受，也没有经济价值。洛杉矶联邦检察官汉娜表示，陈立对投资者的承诺就像他不存在的矿产和伪造的数字货币一样毫无价值。这种案子能提醒所有投资者，成功陷阱看起来具有合法性，但每个人在考虑将血汗钱捐给任何推广时尚产品和奢侈利润的公司时，都应该要格外小心。FBI 洛杉矶起诉副局长德拉科表示，陈立通过创造一种由流行的加密货币功能和动态营销策略构成的海市蜃楼，来吸引全球的受害投资者。投资大众应该要意识到，加密货币计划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为普遍和复杂，但是实施加密货币计划的人所使用的策略和骗子们一贯的策略相同，说服投资者冒风险把他们的金钱放在银行中，而这些银行发放虚假承诺，指出投资者即将致富。陈立还承认试图逃避缴纳联邦所得税，在2014年他的总收入为138,015元，而实际收入约为4,816,193元。在扣除利息和罚款前，陈立欠交1,885,094元的税金。国税局刑事调查科特工主管科纳表示，陈立欺骗了数千名受害者，以资助他的奢侈生活方式。陈立将他的不义之财中的481,6193元用于购房和赌博嗜好。
陈丽在骗取投资者金钱以后并没有收手，还骗取政府188万5094元的税款。美国国税局刑事调查科利用其金融调查专业知识和重要的执法合作伙伴关系，解开陈丽所创建的网络，并将其绳之以法。Huntington Beach 现年53岁的约翰逊曾经在陈丽的指导下推广美国富豪集团和珍宝币。他于2019年7月对一项逃税指控和一项对移民文件作出虚假陈述的指控认罪。约翰逊定于6月22日判刑。下面再来关注一下洛杉矶市政府向比亚迪采购了130辆电动巴士的新闻。据侨报记者高瑞报道，自从2017年比亚迪北美公司为洛杉矶提供了第一批电动巴士，本月20日，洛杉矶市长贾西提再次举行了记者会，表示市政府第二批130辆电动巴士的订单已经下达给比亚迪，并在未来2年里完成150辆电动巴士的采购。市长称这是全美最大的一笔电动巴士订单。美西时间2月20日上午10点半，几十家媒体的记者聚集在10号高速公路和阿拉米达大道东南角新建的比亚迪电动巴士车站及维修中心。几辆比亚迪短跑 Dash 蓝色电动巴士停靠在车站站台。洛杉矶市长贾西提乘坐一辆电动巴士开进车站，他走下巴士与车站维修中心的多位工人一一握手。比亚迪北美公司总裁李燕到场欢迎市长光临比亚迪的维修中心。贾西提市长在致辞中表示，今天他为洛杉矶市民推荐一批零排放的电动巴士，这些巴士从市政府通往洛杉矶各地。市政府这次采购了130辆电动巴士，在未来2年里将完成150辆零污染的巴士采购任务。这是全美国最大的一笔电动巴士采购单。我们最终的目标是淘汰所有柴油巴士，全部用电动巴士取而代之。他强调，电动巴士在洛杉矶的运行是联邦、加州和地方政府合作的结果。洛杉矶市政府为此筹集了2500万元。这项计划无关党派，不是联邦或地方的问题，它是关系到零排放、零污染、净化地球的最大问题。市长表示，市政府计划通过 M 法案在2030年建成洛杉矶的首个地铁。现在联邦政府的拨款已经到位，不久前我们已经在市中心举行了地铁工程的动工仪式。它的建成将彻底改变洛杉矶的交通状况，缓解上下班高峰期交通堵塞的问题。不仅如此，洛杉矶还会增加电车充电站，以方便电动轿车中途充电。购买电动轿车的人们从此不用再担心中途开车突然没电、无处充电的问题。这些工程的竣工将会让洛杉矶的空气更加清洁，增加更多的就业机会，公交更加通畅，噪音更加降低，百姓的生活更加安宁祥和。贾西提感谢比亚迪公司为洛杉矶提供的电动巴士，为洛杉矶县市的绿色工程做出的巨大贡献。比亚迪不仅在南加州 Lancaster 市设厂生产电动巴士，还在洛杉矶市中心设立了电动巴士维修中心和汽车站。记者会现场就是在比亚迪的电动巴士维修中心所在地，它是比亚迪和洛杉矶市政府紧密合作的结晶。比亚迪北美公司总裁李燕站在人群里用手机全程录像，但是低调的他并没有上台发表讲话。下面再来关注一下南加大豁免年收入8万元以下家庭本科生学费的新闻。据侨报记者李清卫报道，为了扩大更多中低收入学生的入学率，南加州大学 USC 在美西时间20日宣布，将取消年收入8万元或以下的家庭的本科生的学费，并将不再考虑以房屋净值来计算财政援助。新政策将于2020年秋季学期开始，在新入学的一年级新生中实施。南加州大学校长福尔特宣布的新政策将让南加大与加州公立大学的系统更加相近。加州大学一直拥有慷慨的财政援助政策，并吸引了大量低收入家庭学生。而哈佛和斯坦福等其他精英私立大学为年收入低于15万元的家庭提供免学费教育，但这些学校所获得的捐款比南加大要多得多。
根据《洛杉矶时报》的报道，哈佛大学的捐赠基金为409亿元，斯坦福大学的捐赠基金为277亿元，而南加州大学的捐赠基金只有57亿元。不过，南加大校长福尔特说：“我们正在敞开大门，使各类才华横溢的学生都可以接受南加大的教育。”南加州大学承诺培育出更多的创新者、领导者和创造者，无论他们的经济状况如何，投资我们学生的才能和多样性对于我们的教育使命至关重要。南加大在今年取消以房屋净值作为经济援助计算中的一个因素，斯坦福大学在本学年也取消了这项政策。这一政策对许多加州人有利，虽然很多人的房屋价值随着时间的推移而飙升，但是收入却没有以相同的速度增长。福尔特表示，家庭通过努力工作来购置住房，然后他们在申请财政援助过程中发现房屋可能会成为阻碍孩子上学的因素，那感觉很不对劲。新政策将随着2020年秋季和2021年春季的一年级学生中开始实施，预计在这批学生中约有1/3的学生受益于财政援助的增加。作为新扩展的财政援助计划的一部分，南加州大学每年将为本科生增加超过3000万元的资助。一旦全面实施，南加大每年将为4000多名学生提供更强大的经济支持。合资格的学生在其本科生涯中获得最多45000元的援助。好的，以上就是今天聚焦洛杉矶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是主持人子萱，我们下期再见。